在气脉上都是，其他的地方都好转化，但一转化到后脑勺那块，那个地方不见阳光，很香，就那一刻是背对太阳的地方，但不代表这一块是错的，这一块转化的时候从善道走上来的很多人就直接绕过去了，就不走这一块。魔道，那魔道就是桃花之间界的魔道，因为桃花之间是天人道了，为什么有一个魔道出现在天人道？你看桃花自在界是天界嘛，天界是有大部分地方是天人啊，只有一小块地方是天就是说波求的地方，这一小块地方就处在我们这块，是黑暗的，那一块不见太阳，那一块没有光明，知道吧？但是黑暗之光在哪？黑暗之光啊，你以为黑暗就是黑暗里边有光明，就那一块在从善法上走上来的人一走到这块就会迷失，因为我们修这个是从善法走，然后因为我们在走的过程中升起的光明的时候，我们看不到，就是正好这一块我们转没转了，就是一个垢在那儿的时候，我们整个的光明已经把它覆盖了，看不到，我们自以为我们全在光明镜里边，其实有一块是没光明到达不了的。如果你在这个地方，因为要到达这个地方，就说你的心光没到达这个后脑勺啊，你到达不了，你是渡不了这一道的人的。那么怎么样到达？你不分别黑暗跟光明，不分别善恶，一定要破分别的时候，你才能到达这一块，这一块才能光明进去。而这一块是不需要光明的，明白吧？不需要光明，就像蟑螂一样，你有了光，人家会不舒服的，你知道吗？有一些众生是不能有光明度的，知道吧？你就像你打开灯，蟑螂就藏起来。就像您刚才说的，老虎它就是那种习性，就人家就是那样，不需要给。这个要到，就像我们的那个心垢啊，那心里边那点垢就像蟑螂一样。当我们在佛学的光明里边，佛光普照在善法里边出现的那心垢就像蟑螂一样藏在里边，藏起来，它怕见光，它就藏起来。但是你以为没蟑螂了？但是黑暗可以诱惑出它来。什么是黑暗？自私的东西，当碰触到你自我利益的时候，黑暗来临的时候，蟑螂跑出来，这个时候逮就抓住它，知道吧？逮住它我们就破了。如果没有黑暗来临的时候，你那个蟑螂不出来，你全部是光明，你看不到，知道吧？那这个世界的黑暗在哪？我们寻找黑暗的时候，就是自己困在哪块了，那最执着的那点，还有最自私的那一点点，那自私的那点是怕借光的，你知道吗？最自私那一点点是不敢摆在桌面，怕借光的。如果怕借光，那黑暗来临了，我们就到这块了，然后蟑螂就出来了，然后那个时候你就可以开始了，你就可以解脱了，把那一块清理掉，我们就清。其实它佛学里边有说清理一个生生世世的一些东西。只有这样子一点点清理完以后，你的心才突然安住在那种无分别的境界。那个时候你觉得没有东西清理过，因为你本来就那样，你才能够证悟到这一点。但开始是一个好像是一个有形的东西，有形的。我现在在抓蟑螂，就知道这个蟑螂很滑，我也不知道在哪藏着，你也察觉不到从哪溜。我根本找不着，老师，你不说完，你说完我也。不是修正的，就是说一些最后的圆满的一些东西。你说这个自私这个事儿吧，我还真是觉得，我就堂堂正正的这个自私，好像从来没感觉到这个。哪个？就可以的没，做事要那个要有些善巧的，这个我并不怕啊，我还不怕这个东西。不是你说我去做一点事，而且做的是一个好的事、善的事，能够利益到别人的事，然后说这就是我刚才说你，当你扎人的时候，你是用爱的名义去上战场，你永远有爱的光环在那儿，所以这就是你察觉不到的地方。但是不是自私，不是说让你就是说你在找概念的时候，你认为自私是个坏的事。你看，你认为自私是一个坏的概念。
当你当别人在说你说自私的时候，这个概念对你是起作用的，你明白吧？因为自私是一个，你马上就着了这个概念的想，你的分别起来了，黑暗跟光明的分别又起来了。这个时候，如果是不管是，如果你的心很定，你已经破了这个的时候，有人过来说你很自私，我会笑，我说哦，有时候会，我会这样说。但你会说啊，这个我不是这个概念，不是这个，所有的就是刹那之间那个概念过来，你在心里边会泛出一个像来，知道吗？那个像就是你已经插在里边的蟑螂，因为你本来无我，就说这种瞬间这种着过来的东西都让你，那都是蟑螂，那都是心垢啊，因为心是没有心的，只有垢啊。那个垢是什么东西？就是着执着着相。执着。哦，着相，你还着相一些东西，着相就是自私，知道吧？着相就是我们只要执着在任何一点的，都是自我的东西，自我就是自私的东西嘛，自私的，它是只是个怎么去解理解？你认为的是实心自私，就是认为可能是我们处处为自己打算了，这叫自私。这个不是，可能我们每一个人现在在做都不能说很自私，因为大家都在发心嘛。虽然习气欲望未尽，但都在发心嘛，都也谈不到这，只是说谁做的更好一点而已，是不是？但是你要还要分别，你还有执着，那个自我刹那之间露出来，每件事都往出露了，露的时候，你觉照到了哦，放下，下次就不在了。下次就不在，你要觉照不到，永远在那，那些东西永远在那。对你来说，所有的我说了这么一大堆，所有的一切，你就像一张白纸白布，什么也没有，上面只有一点点染还在那。这种染着可能是生生世世一种我执或者是什么还在那。这一点点就让你着相，明白？这一点点就要破掉，这一点点要擦干净。你才能安住在当下，安住在本来。到最后，只有光明镜里边很多东西也藏在光明底下。就是说，灯下黑嘛，有时候到最后实地吧，还有灯下的一个黑影。灯是照远的，自己照不到自己那个影子，黑影，都有这个，很难察觉的。最主要是破的时候，不是说很难，有时候是察觉到了，你的大脑概念上认为它是虚幻的。嗯，对，也可能。就转了，但脑子转了，习气没转。嗯。脑子转了，但是心里边那些，你习气没转，但是习气没转也不怕，但是果报来临，你又在受，这才是麻烦的事。就说你习气没转，你把它做了行为，你觉得做个不做一个样，但是果报来临，你觉受未空。你又在承受，你又很痛，这就是问题，这就你就没有在果，就不圆满了。你如果是纯粹说都虚幻，那觉受来了，果报来了，你不痛，你不会不痛，你受也空，你把觉受空掉，那什么样的果报来了，你在那说受个不受一个样 ，OK， 你可以了，那你就真的虚幻了，那你爱做啥做啥去。